干啥呢？这是我这个耗子啥药嘛？按摩洗脸，多少钱这些药？大概100多。就是几袋的就100多。我这点多少钱？80多。那几十味呢？现在9味了。哪个治咳嗽这？啊，就花6400买那个重工珠。咦，那咱那咳嗽感冒了是？昨天你给温风上是还冷？早就有点不要紧。早就咳嗽了。大家看，就是这个重工珠在咳嗽。咱们听一会儿，看到底咳嗽着不？我也不知道到底咳嗽没。大家看最近这个猪长大没？也没长多少。主要现在喂的都是种公猪的饲料，长起来太慢了。这个花了6400，还是挺贵的，所以说要抓紧时间治好，不要让小毛病酿成大祸。药摆好了，咋个干喂着？掺到饲料里面去。这不进去饲料里。谁那能吃进去？你药直接掺到这里面。咳嗽我看他多长时间咳一次？不太厉害。这种直接干喂啊，这就省事儿多了，药直接掺到这里面。希望他赶快好起来啊！拜拜。来好看视频。